我国最值得去的6个海边胜地。如果你也喜欢看海，赶紧点赞收藏。汕头南澳岛68公里沿海公路串联其静谧渔村，原生态风光令人沉醉，品尝鲜香海鲜、特色小吃，感受地道潮汕风味。海南万宁，用3亚1半的消费就能享受阳光沙滩、椰影摇曳的绝美海景，每一处都藏着悠闲惬意的度假氛围。福建连江，堪称中国版里约热内卢，隔海遥望台湾岛，站在七大村观景台俯瞰大海，原始渔村与壮阔海景完美融合，随手一拍都是大片。广西涠洲岛，万年火山地貌与丹霞景观相映成趣，哥特式天主教堂诉说着岁月故事，在南湾街邂逅绝美日落，仿佛1秒穿越到异国。浙江舟山花鸟岛，被称为中国圣托里尼，蓝白相间的渔村错落有致，荧光海在夜幕下闪烁，日出日落的壮美海景让人陶醉不已。福建平潭岛，作为离台湾岛最近的地方，蓝色风车海、网红 U 型公路浪漫满分，每年4到8月的蓝眼泪奇观更是将浪漫值拉满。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